如来常理亲收得。如来藏。六般神用空不空？一颗圆光射非射。尽五根得五力，为正乃知难可测。镜里看行见不难，水中捉月真脸得。常独行，常独步，达者同游涅盘路。调骨神清风自高，帽夹骨刚人不顾。穷世子口称平，实是生平道不平。平者身长披履合，道者心肠无价真。无价真用不尽，力物应机终不吝。三生四智体中圆，八节六通心地应。上士一觉一切了，中下都多闻多不信。但自怀中解构一，谁能向外夸精进？从他棒，任他飞，把火烧天徒自疲。我闻恰是银甘露，消融遁入不失意。观恶言是功德，此者成五善之事。不因善谤起怨亲，何表无生此忍力？中一通，说一通，定会圆明不知空。非当我今独达了，恒沙诸佛体皆同。狮子红，无畏说，百兽闻之皆脑裂。相向奔波失却微，天龙即听声心悦。游江海，涉山川，寻师访道未参禅。自从认得潮汐路，了知生死不相关。行一禅，坐一禅，雨墨动静体安然。纵欲风刀常坦，假扰不要也闲。我师见得燃灯佛，佛成为人汝仙。几回生，几回死，生死悠悠无定值。自从顿悟了无生，于诸荣辱何忧喜？入深山，住兰若，沉吟幽睡长松下。悠游静坐也生家，去今安居时潇洒。觉寂寥不施功，一切有为法不同。住相不施生天福，犹如养剑射虚空。视力尽，见还罪，招得来生不如意。真是无为实相门，一超直入如来地。但得本莫测末，如镜琉璃含宝月。既能解持如意珠，自利利他终不竭。将月照，松风吹，永夜清宵何所为？佛性借诸心地应，误入云霞体上衣。降龙波，解虎溪，两乌金环明历历。不是标行虚是词，如来宝藏清中基。不求真，不断妄，了知二法空无相。无相无空无不空，即是如来真实相。心净明，见物爱，豁然隐彻周沙界。万象生罗隐现中，一颗圆光非内外。或达空，播因果，茫茫荡荡遭殃祸。气有着空并亦然，还如睥睨而陀火。
舍妄心，取真理。取舍之心取舍很巧之心为，邪人不了用修行。真诚认贼将为子，损法财，灭功德。莫不由私心意事，是以禅门了却心，顿住无声之见力。大丈夫秉慧见，般若风息金刚焰。非但空吹外道心，早晨落却天魔胆。正法雷，即法鼓，不持云溪洒甘露。龙象触踏论无边，三乘五性皆行故。雪山肥腻更无杂，纯出行苦我常纳。一序圆通一切性，一法遍含一切法。一月普现一切月，一切水月一月色。诸佛法身入我性，我性同共如来河。一地具足一切地，非色非心非行业。弹指圆成八万门，刹那灭却三奇劫。一切数据非数据，与五灵觉合交涉。不可回，不可暂。体若虚空无涯岸，不离当处常湛然。密切知君不可见，取不得舍不得。不可得中止莫得，莫时说，说时莫。大师门开无庸塞。有人问我解何中，报道摩诃般若力。做事若破非人不是，逆行顺行天莫测。无早成经多解修，不是等闲相惶惑。见法状，立中直。明明佛赐潮汐事，第一家舍手传灯。28代西天记，法东流入此图。菩提达摩为初祖，6代传一天下闻。后人得道何穷数，真不立妄本空。有无俱浅不空空，20空门缘不着。一系如来体自同，心是根，法是尘。两种犹如镜上痕，横垢除尽光实现。心法双旺即是真，觉末法恶实行。众生苦果难调治，去甚远兮邪见深。魔强法弱多怨害，闻说如来顿教门。恨不灭除令广萃，坐在心殃在身。不系月数更由人，欲得不招无间业。莫谤如来正法轮。禅坛林无杂树，玉密深沉狮子住。尽林间独自游，走兽飞禽皆远去。狮子儿蒙随后，3岁便能大消猴。若是也甘主法王，100年妖怪须开口。圆顿教莫人情，有爱不绝直续真。不是三真成人我，修行恐落断肠坑。非不是，是不是？差之毫厘失千里。是则龙女顿成佛，非则善离身现罪。吾早年来积学问，亦曾讨书寻经行经论。分别名相不知修，入海算沙徒自困。
却被如来苦苛责，何者？属他珍宝有何益？从来正等觉须行，多年妄作风尘客，总信邪，错知节，不达如来圆顿智。二圣精进莫道心，外道聪明无智慧，亦存痴，亦小孩。空前纸上生死劫，只知为业忘施功，根进法传须念怪，不见一法即如来，方得名为观自在，了却业障本来空，空为了其业障本来了空，因虚还宿在，机逢王善不能参，并欲医王争得菜，在意行禅之见力，火中生莲终不坏。永失幻从悟无生，早时成佛已经在。狮子猴不畏说，身戳懵懂宛皮达。只知幻从障菩提，不见如来开秘诀。有二比丘换银沙，脱里银光真罪劫。维摩大士顿除疑，犹如鹤日消霜邪。不思议解脱力，妙用恒沙也无极。四时供养感慈劳，万两黄金亦消得。粉骨碎身未足愁，一句了然超百亿。法中王最高圣，恒沙如来共振。我今解持如意珠，信受之者皆相应。了了见，无一物，亦无人，亦无佛。大千沙界海中欧，一切圣贤如电佛。假使铁轮顶上悬，定会圆明终不失。日可冷，月可热，众魔不能坏直真说。象驾真容慢净土，谁见螳螂能拒彻？大象不游以路径，大悟不居以小节。莫将管见棒苍苍，未了五经为君绝。兔经了，不是兔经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亲。灵宝齐鲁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三圣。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悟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莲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混言古彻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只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适得西来白羊子，香耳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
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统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众生菩萨，四位菩萨菩萨救救众众生。生。金陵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。扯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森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。吾皇赐令记下身，收服南言归正中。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因而差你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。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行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，阿弥陀佛，十叩。一叩再叩3叩，4叩5叩，6叩7叩，8叩9叩，10叩首。爱降祈福，诵经回向文。弟子姓氏姓名，请各位报自己姓名。弟姓子氏徐赵月英，长明，姓名王佩仪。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功转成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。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济公活佛，月会菩萨，月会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世界和平，祈求风调雨顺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国泰民安，世所至导，世所至导，正慈昭格采纳，圣慈昭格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诸佛尊佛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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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尊佛。感恩后学晚上学习到这里，感恩点传师慈悲领任，各位组长、各位坛主、各位全贤大德，大家晚安。感谢提醒为我们导读，各位点传师、各位领任、各位全贤，大家晚安。点经理晚安，徐讲师晚安，组长晚安，很优秀的徐讲师，感恩啊！前贤们大家晚安，感恩，黄领任晚安，黄前贤晚安，
感恩呢，父亲的慈悲，各位点餐师，各位领任，各位副领任，各位组长，各位坛主，各位讲师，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，大家晚安。